然后给家打几个电话，我都没接上，为了研究花。你们早晚要就给他把那个给我。啊。看着。啊。你呢？啊，我里想的没菜嘞，你打100个电话也打不通，你都不接，他忙着呢。手机静音了。静音了，没听见，那标准上我都手机都静音了。弄块肉搁这嘞，我治不动，我啥跟这俺搁回了，你赶紧弄了宋家姐这个，宋家姐给你妈妈让他吃，是不收了来了吗？那么大块肉，这长着吃。我提了不动，家里还没人，你弟弟吧还不进家，打你电话打不通。我这才给他谈来。到产品去了。那个石头有啥你知道吗？他这才。3公分半，长满了。比俺这大呢？比俺这大嘞。单长满了。两头没空了。那咋才去看去？你头一天早你就他去年啥的才1.6嘞，谁知道今年长那么快？就一年就长到3.5了，我哪知道长那么快？人家就说就不吃早饭嘛，就得吃早饭。一早晚就没吃早饭。那天不吃光睡觉。那夜里光晚。光那个晚今天就没了。你这哪没喝点稀饭都得喝，烧点稀饭。那一睁眼就10点了，起好床睡眼了，上位了。我打着我你记着吃，好吧？你吃啥？你先去看看再说。我说带他上大医院赶紧开去啊！他不愿意去啊，非不去。你这个人，你人家不告我再装。你看。那看病我对啥不愿意去的呢？你早长的你大年年。那看病对啥不去的呢？我早说不愿意去了，我早说不愿意去了。去啊，去开去。我今说不愿意去了。我明天去啊，我几个家来你看看。你赶紧给他检查病。那谁有病能老搁着？赶紧开吧。你人家不告我2句肉，人家你都能难受的都跑不了。开了不了。看病是个坏事嘛？我没说不去啊，我意思是说想等这2天快递停之前。我走你妈的去咋着？你拉着让我走，100多万当不了。我是说的，开了我拉倒了，知道吧？就是的。咱明个去呢，咱年还能回家过个年。我那回查的时候我连1天都没得，谁我查的时候我就没来家拿杯子了，没打证。哎呀，我主要是想趁着春节前快递停前面个，我的意思。你别天难受。人家不干能咋着呢？你不能给人说俺今天俺不治了，俺不发了。你那都像你这样说，你那生意就不干了。那你得想。我你要命啊！你把现在没有那种情况的，你看你一说都可严重，我的天，都你一说都严重的不能干，赶紧带出去看你们。我说的，几个家来带你来看看，然后明天去。快走！那这么大块肉，你照能吃了？哎呦，你吃吧，一个年年还是早嘞。这个他给你吃不了，给你。我这年我还没给你买上，你给我块肉。你光买啥不能吃？你常年买的10万，还再买啥？你吃不了，给你2节多块就完。哎管。这我这同年来，同年来。同年应该差不多。还有几天？今个是13。应该能来。想我头我看。能。你手术过了就来了。手术过就快。也怕就是别到时候年不能来。他年不来干啥呀？人家医院还不能到年把人年都定。就是的。这年我想过了年给家来过个。过年过节的，你赶紧去吧，你赶紧去，赶紧该去的赶紧去。看病哪能等？啥事干？你等不了。脑筋好事都得叫你大家走。赶紧弄走人去呢。你看，你这个大人的毛病能改。过来，你看。哎呦。这个大的，那是亲戚的。啊，这个是亲戚的。啊，那是亲戚的。那这怎么弄？这弄搬车里头。哪个带排骨？这不是排骨吗？起来，你起来，你起来，小娘嘞，这真排骨。你走，我想着他都走，哪能吃完？我的天！这买的吃的干冰上的，不要搁冰上的这个钱，挂起来都完。你个天！啊！哎呦，你怎么那小净肉那啥子的？反正这回买多这肉那啥。他姥姥杀猪过了1块。给你1块对，给你1块。你得给他买1块，你这问到达一盘，你问人要个熊，这肉咋整？你给人钱
你得给人家买着嘞。我不愿意让人给我那么些啊。那你咋好意思要人家的给那么些？你得我问俺要，问俺老要的，不是俺爸要的。那也不能问人要那么些，你还说？俺老给我的。你说你又不搁家吃，俺老公俩能吃多呀？我咋能不给家过年吗？给来家过年呀？过年。你能给家过年吗？俺不过年吗？你不想来吗？你给让钱吗？给了。这给了家给了俺你。给了。人家那给他吃闺女的，他吃你给他你倒打一耙，人给家给你。多你那没样的都，人家多来钱了。俺能吃多少？我都想说的，你你不搁家过年就俺俩。你哪能一样？你能搁家不？你从你跟孙杨你能当时这事你都能过？我说俺老公俩搁家咋都管？那几户子搁那多过，我没打算。那我晚上在孩子家里过年。那你在家过年，你能吃多点？你能吃两顿不？你能那么些？你弟走，你从里头。我真年龄还真不嫌你，不一定能跟人家过年。你看，我说你没打算你搁家过年吗？你说你搁家过年，你不能搁家过年，你哪去？你没听我说话说完。啊。我明我得带他妈去动手术去，孙杨胆结石胆都长满了。你看，那自己有病不能不知道吗？那为啥能到这回？这大年年早那啥了，早有病不看。他以为是胃老泛酸，那筋骨疼着呢，他不知道是不是胆结石。以前胆结石疼，他是年麻不疼了。这他天天难受，我买药吃，弄还不管整，我带他上医院查了。早有不查，早有不问，不能那样子。一说愿意说，自己都没在小舅子说我外头，这个几个熊叫大年年，这人家年人家人家这团团圆大孩子，你这几个年年，你说咋这早有早有看不看好的，让不散了吗？这弄到大年年这疼的不得了。他早先还不知道是胆结石啊，我们还不知道是胆结石。不知道那有病不查吗？自己不知道啊。这都几日子几十了，都不知道现在都没在熊说。那这大年年，你说这个大年年你就住院去，你说人都跟着管你不？他娘他人家能不管你吗？那管你咋弄？管你有病也得看呀。那早为啥不查不去查去？我也没想起来。说，没想起来。没想起来。这病疼黑了。疼黑了，长满胆了。也是没出手。其实生那个自己有病不直说，直接说，长满了，长黑了，这受不了了，才去看去。那你这说，一说，心里没点熊说。那牛啊！孩子咋了？你我不要过来，你老公说。我说我犯气的慌，就这那么大岁数了，啥都不知道。这大年年这跑外头就光这上医院去说住院，这人你说能这都管去不？你说？你管你不咋弄？那有病反正看，我反正不知道。有病我反正也不知道他这个胆结石长满。我知道胆结石一胆结石疼，我就带他上医院去看去了。孩子搁家里，别弄。我犯气的慌，没说就是没说，自己没说。我你孩子搁家了，我也得说，就能提这个年年这害病。那王人搁家你也说？王人搁家我也得说，你就是回了个嘴上。好一样的话，关心的话你就不会说。这我能不关心？你这一家你就这样，就叫我这。俺爸也不想让年年上给医院过。找人家有这没这种不知这个难受啥的不知查不知啥，这几个年年，你说这一家人团团圆圆，人家累死累活，这就年年你都不能团圆，还得向外推广的，还得再收出那啥。哎，管了，你别叨叨了。就这他也不愿意去，我硬叫他去了，他就嫌年几家过不好年。我跟他说的，你这回不看，你万一到年这样28、29，你万一疼了，咱还得上医院。我不给家了，你弄点馅子，做点馅子，俺来家能吃个饺子，我再给你2个钱，你来家买个青菜，我不得想给家弄，你弄啥了？
你买个啥？买个菜，买个青菜啥的，年来新的。我有钱，我不要买个青菜，你要几个钱？我是有钱，我给你有拿着。不要，我不要。你看我这，你这说呀，那我这搁那住院哪里都得花钱，不要。我给你拿着，你听我说，我给你有拿着，知道不？说呀，看病他有钱，我还有钱，你知道不？然后呢，你还不得花多些？你花不多钱。你那吧，我说我也钱这越别做越别在。我花买青菜，我有钱。我干嘛没有？我不能再问你要吧？年呢，过年我不一定能给家来，我跟你说，你买点青菜啥的，俺年来新的。这肉你回来给俺姐多1块，给他6块，他叫他多少钱子？买不着这样的肉，知道吧？头年来弄好呢，俺能家来能吃饺子，你弄好给家弄好，不要我没事就完了。头年上家来嘛？他家来，我把他搁城里，俺家来吃饺子。他能愿意来吧？能带个伤，我能不别弄城里就完了。那你上家来吃饺子，那你搁那还得蹭他饭不该？那咋这他搁家弄了？你俩饭那怎么弄？蹭他还咱妹妹嘞，我咋会把你家来？他妹妹搁那能蹭好道子吧？你不去？哟，你疼他吗？我不知道，反正你一家人家，那反正那再说这闹不好吧，反正是咱的一家人家，你能过不就完了吗？我是无所谓的。你弄好线子，你给我包好，我给他转子。管咋都管，我这么看我，你别让他生气就算了。你上医院，你上去，上走。没吗？明天去啊？今来不及了。管。说钱到晚孩子俺好，俺乐不好嘛，他也不能给你能过得那么贴合，那么弄啥？谁说没办没给你打正，孩子还过得还怪贴合嘞。那不就完了？你别叨叨。管了，那管不好嘛？你只要能管长，那我心里那是我就是我那么大年纪，我死后我都不管。哎呦，大过年的你赔啥赔？就是的，你只要能活，你他的病好了。你家人只要能活就完了，不要我都不要挂心我。我都给你弄不就好吧？弄过来这咋治？弄过你回来你肉炫了，你把你上冰箱一倒一碗。说我冰箱里什么上啥课了？啊！我给你弄好，我一倒。你这不正我给你端。我背一段。不管。我开门去。我开门。哎呦，给娘嘞！哎，去，不管，我都快了。慢点我这儿了，太腻。他妈，你拿个菜板，拿刀来，我趁俺姐炫着他。好。不然你给我自己个眼，你给你。弄人这么大一块，我谁的啥都不想吃，我就吃人家咱这个病，咱不该吃人家的。我看就这样人，不想全吃亏，咱不想讲人说好吧？咱人家他吃咱的，咱到大一耙，咱吃人家这个病好吧？你说我这拿块肉来，给你拿个心个。那就是这样的，就是这样的，你知道吧？我不说了吧？咱不该吃人家，人家吃。我给他钱，我给他买肉，他有猪肉，我给他买羊肉管不管？羊肉，我看再给你钱当的。我到年这，我看能说想长计划能出院，我来得及我就给他买点东西。他一家人还是我看他闺女送他闺女来，还有啥？不行我就多给他钱不就完了吗？他只要不怪你到年一到你都给你钱哈。咱这回不结的，那苏阳也再一弄那方子再住院，拐回来你再让你别忘了给人浪费钱。那个肉好，是全吗？人好好过就好过，人气。马上我干活，我给他说，你赶紧走吧，你赶紧去吧。看到那了，他这搁里头别看见。你怎么样？我现在是给十几闹的呢，现在是个什么病吧？你大病吧？刚才呢？你他手术过了，你给他你打个电话来。哎，你那么担心啊？你说，那反正娘这孩子你妈妈孩子娘，你是说的，说钱到晚那我是心里事儿，我不你挂一没挂一谁？好，那你个送去吧。搁这吧，你赶紧走吧。谁说那有些心脏吗？好吧，本来我打算我今年拜师长再来下过年，我之前我也跟他说过，也差不多了，这忙也开病，今年也不能来。你想该哪过咱该哪过，你只要能过，
他这就像就手术好了，你不管跟哪过，我都心里都没得病，我这俺咋子都管俺老公家。你找你家人团团圆圆，你有个完整的家，你爹娘都在一起，你孩子大人你团团圆圆，我就管了，就够我的了。你说这话我有心有底了。那你心有底，那你看看。妈，你找个出来再装一会儿，赶姐送去光了，我走了。送去，你走吧，就看你们。我找要接头认错，就有啥错，有啥事，这回都这回。哎呦，你看你别管谁错他错，你们都有错。你慢慢时间长了不就好了吗？你还要咋着？那我给他磕头去，也没有事啊。你别提磕头了是不？好不？就从磕头恼得很了，老提这麻子事。乖，我妈子说的，我要给他磕头也没有这事。王楠，走了，走赶紧走。跟爷说一声，爸走了吧？对。走吧走。